是法院。当时的委托人无力应对种种威胁和报复。我当时想提起诉讼，就有诉讼的权利。相比之下，我有。但如果真的能预见结局，会希望自己能搭上一辆循环的列车，带着答案回来见现在的你，把我们的故事当成一本倒叙的小说，讲给你听。 然后试着问问，知道结局以后的你，是否还愿意和面前这个人重新认识一次？